刚刚换好衣服，今天上面穿的是一个白色的衬衫，就很简单的一件白色衬衫，有领子，是个小领子。我记得以前我穿这件衬衫很喜欢，冬天的时候把它配在毛衣里面，就是因为这个小领子很贴边。对，然后下面是一条就是这样的，这种有点像麻布的裤子，但是因为颜色是个薄荷绿嘛，就我喜欢这个颜色，显得整身很清爽。因为基本上我会按照一天的 schedule 去调整我的着装，因为我的工作是社工的关系，我需要进入到社区的各种不同的领域。那我今天会去到一个政府部门，所以说会穿这种衬衫啊，然后这种不是牛仔裤的裤子。对我来说裤子只有两种，一种是牛仔裤，一种是不是牛仔裤，所以我今天穿了一种不是牛仔裤的裤子。下面我会挑一双皮鞋，那这样的话看上去还是比较正式，但是在客户面前呢又会显得不是过于刻板。对， OK， today's outfit， 现在我要去化妆， get ready。早上呢，我一般都很喜欢坐在这样一个小角落，坐在我的plant 旁边，然后就开始化妆啦。首先呢，一定是防晒霜。在澳洲，你不涂防晒霜的话，没有两天，不只是说黑呀，你会得皮肤癌的。今天用到 NARS 新的一个色号，叫做 Tempted。 我觉得这样的颜色很适合日常啊，去上班使用，就是这种偏小麦的一个蜜桃色。是一个很嫩的一个颜色，其实有一些些的细闪，但是不会很明显。在沙子上还是挺显色的。Double gling light mac。OK。眼妆我会用到这一个 NYX， 这样是十六色，很十六色，很有名的这样一个眼影盘。用这一盘眼妆的话，我一定会先上一个打底，今天用到这个 NARS， 涂一点就好，这个上班的包我也就不用换了，反正就是电脑包，每天都得背着。It is a battle with my mind to get through it, and if I just kind of change literally what I'm looking at, it can completely change the vibe. If I just all of a sudden concentrate on my surroundings as opposed to just getting one foot in front of the other, it completely changes my mindset. And I've learned that from the headspace runs. I learned that trick. Kind of always counting down the kilometers, because I'd like, right, I know that there's a kilometer left for me.
星期二，选了一件 AK 的纯黑色的 T 恤，大家可以看到是一个 crew neck， 下面穿了一条，我记得我是在 ASOS 买的裤子，但是我忘记这个牌子的是什么牌子了，但是整个把我的臀型啊腿啊都还修饰的不错，而且我特别喜欢这种 funky grandmother kind of style pants。 OK， 刚刚回到家，我完成了第一个客户，看一下穿什么，里面就是早上那件 AK 的 T 恤，然后外面呢是穿了这一件，也是 AK 他们家的这件西装，下面是一条不知名的花裤子，配了一双 Converse。 This is today's outfit。 我的午餐，我老公昨天做的三明治，我觉得你们一定发现了我不会做饭吧，就想给你们看一下我的兰花终于要开花了，一个这个花苞已经快开了，还有一个花苞，还有一个花苞，这个花持续了整一个澳洲的冬天，很不错哎，我没有想到兰花的生命力还不错嘛。现在是中午时间，中午时间的话是，我觉得这是我一个工作的好处，早上去见一个客户，中午回到家可以自己做一个中饭，自己吃饭，喝一杯咖啡，因为我们午休有一个小时时间，然后下午我再去见客户，就感觉自己的身心都有个调整，所以我非常非常的珍惜我中午的这一段时间，属于我自己比较自由的自己的时间，然后休息一下，给大家分享一个蜡烛，我自己一直都特别喜欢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个蜡烛呢，是 Barreiro 他们家，名字叫做 Woods。 首先 Barreiro 家的蜡烛都是这么的好看，就是一种性冷淡风，黑色的玻璃罐，然后白色的标签，黑色的字。对，这个 wood 我已经快用完了，看快见底了，特别特别不舍得，现在去买不知道还买得到吗，这个味道就是属于那种，如果你没有那么喜欢木香，但是你又想就是尝试一下木质的味道，这个是入门级的这种木质香味蜡烛，入门级的这样一个蜡烛，这个味道不像一般的木香那么的熏人，它在那种木质的清香当中，我觉得还夹杂着一些果香在里面，所以我觉得很神奇。给大家来看一下我上个礼拜新买的这么一条运动裤，它是 from Lululemon， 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 Lululemon 他们家的标志。我买的这一条是六码，然后但是它标签上写的是170，很舒服的一个材质，非常的软。它这个长度呢是8分长，本来想买10分，但是想到自己的腿没有那么长，所以说，还是买了一个8分的。但是我试穿了一下，我觉得可能这个，我觉得可能6分更适合我。我穿上身给大家看一下。OK， 等一下马上就要去运动了，所以穿了一个运动 bra。大体的效果就是这样。你看它这个6分，其实我感觉已经是10分到人家腿长的这个关口了。而且我大腿上的属于是肉比较结实、比较多的这一种，穿上呢就是这样的效果啦。
我很喜欢啊，这个就是特别的舒服，而且这里包的也很好。Lululemon 风这么大，怎么可以不买一条呢？我觉得这样的长度穿 oversize 的大 T 恤会很好看。我去运动啦 ，See ya！ 嗨，大家早上好，今天已经是星期三了。我刚才坐在这里呢，就是化妆 ，get ready for my work。是整一个星期的心情都很压抑，因为我觉得时下大家一定很多人都经历过这样，就是因为 COVID-19， 我们不可以回家啊，住在海外的不可以跟家人团聚，这已经很长时间了。我觉得我自己已经几近崩溃的状态，而且最近家里发生了事情嘛，想回去看一下家人都不可以。我不知道为什么外面还有这么多 reckless people， 自己受感染了还不好好隔离，还要跑出去，到底是为什么？就是这个自觉性为什么就这么差呢？Anyway， 这是今天的 outfit， 大家看这件上衣很有年代感吧。这件其实是我妈妈的衣服，我记得她年轻的时候穿的比我好看，不是还好看，比我好看。这件衣服是上次我回国的时候我妈妈给到我的，因为她已经穿不了了嘛，然后也不想说扔了或者是给别人，然后我正好可以穿，那就 perfect 了。今天特别想妈妈，所以就把她的衣服穿在身上，下面就配了一条比较修身的一条牛仔裤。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兰花开花啦，看，昨天还是个花苞郁郁带花的花苞，今天已经开花了。 Right。
早上好，我前面刚刚在化妆，今天拿出来一盘很久没有用的 Clio 上牌这个金色亮片，刚刚涂在脸上，想眼睑上给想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亮片有这么的闪，这么的亮，我觉得很好看，所以给大家分享一下。今天呢，我上面穿了一件很早之前的这样的一个薄薄的 T 恤，我特别特别特别喜欢这件衣服的颜色，镜头里面看上去其实颜色有点像是橘，橘橙橘橙的，但现实生活中比这个再要 muted 一点。对，然后下面是一条 weekday 的牛仔裤，今天比较 casual， 因为今天只是去见客户，在他们家里面，所以比较 casual。Yeah. 我今天看一下今天的妆容比较偏橘一些都是比较那种清淡的橘。我今天脸上用到的这个腮红超级好看，是 Kosas 他们家的，是这个偏橘的哈密瓜色。好啦，刚刚回到家，今天我穿了一件 Daddy's suit，是 Gospel 扎的，然后这个颜色我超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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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爱，是这种，怎么讲，是这种绿色，有点像是复古绿。对，然后设计是这种，其实是比较复古一些的版型，这边是两粒扣的，它没有一点点口袋，所以整体的 silhouette 显得很流畅。然后下面就是大家早上看到的裤子，我配了一双 Vans， 就是典型的我一套不知道要配什么鞋子的时候，我就会配上 Vans。这是我 today's outfit。现在是做饭时间咯。终于星期五啦，终于星期五了， Everyone Happy Friday。 我想给大家说一个眼影，是这个 NARS 的这个 Sophia， 超级好看，我最近经常就是把它当做一个眼窝色，就这样轻轻的晕染，看特别好晕染，然后其实会容易重手，所以说大家刷的时候还是要轻一点，少量多次。今天我们这里天气很糟糕，外面都是阴天，而且还在下雨。但是呢，今天我有个会议，一定得穿皮鞋啦。我难得都感觉不是我穿了一双小皮鞋。这个皮子倒是特别软，是这种，
特别软的皮，穿上很舒服。对，下面也是穿了一条久违的 skinny jeans。Actually, I hate skinny jeans， 因为很紧，所以很难觉得它会舒服。上面的衬衫倒是我喜欢的，带一点点小花边，是一个这种 animal print。像我们这里的天气，就这样穿差不多了。等一下出去穿一个 raincoat 就差不多。This is today's outfit.